这赣州市还可以啊。江西的第二大城市，江西的第二大城市是吧？这非常好的跳蚤。挺大呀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儿啊，我这一竿子干到赣州来了啊，赣州。这两天身体呢还没有康复，别的都没有问题，都感觉这个闻不到味儿，知道吗？吃饭也不香，然后各方面的感觉嗅觉差了很多，所以呢，咱就没有去骑我的那个小三轮，开着别人的车我们就过来的。今天呢，正好到这儿以后呢，还是见到一些个哥们儿和朋友。首先第一步就是先喝，来到赣州，别的毛病没有，先喝完呢再说，知道吧？很多事可能是在酒桌上，能够谈出个1、2、3，这有可能是咱们这个传统啊，是吧？一会儿客人慢慢来，我们就先进屋了啊。寿南山，啊，呵，准备的好了，这是什么酒啊？这是什么酒？这是？你不用这样，搞不明白。哎呀，坐一坐。听说啊，这赣州好吃的特别多，我怎么就那么不信呢？一会儿我们试试啊。你看这个秃子，哎，没有，他那天饭是10点钟。哎，切。老烤了啊！俩的我看。这个，上次咱喝那个西凤去，不是一个档次。哎呀，对，差不多就行了。上了啊！哎，这是鱼，啊，草鱼。这个是这是什么汤？蛋汤。哎，蛋汤里面好像那还有个虫，这是小银鱼儿啊。哎，这玩意儿没意思，这个也不行。网吗？哎呀，可以哈，可以。加以努力啊，这玩意儿下酒啊，这边界了，这东西下酒。哎，宁住人没钱了还要吃，我没钱他能花。你看到处来吧，没钱要研究怎么吃。开整。哎呀，一会儿就开始拿糊了。这个饺子包子那都上来了，还有饼。好嘞，先进入咱家老铁一个啊。来，木哥你好，我双飞俺共事站过哈，还记得吧？俺慢走